从这里就可以知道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为什么加了这个东西叫电力控制啊？什么叫做电力控制哈？很简单，就是说我们如果将这个东西啊，负载这一个电压增幅的这个讯号呢拉过来做电力控制，再建议负载，这个是我们在做控制的时候应该要遵循的法则哈。好，那什么叫电力控制回路呢？非常的简单，只要将负载呢接在一级就好了，只要将负载接在一级就好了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电力控制啊。那为什么接在一级哈？就是电力控制呢？我们现在来讲一下它的理由。它的理由哈，它告诉你说，我只要将负载接在这里就好了。好，很简单啦。我如果今天不是接负载，我是接一个电阻的话，我这里是不是压降？是不是会有 R1的压降，对不对？我这边压降怎么来的？这边压降是不是将入力电压再扣掉0.7，就是这里压降？听得懂吗？懂吗？好，所以这里就很容易解决啊。我在这个回路里面，我只要将这个负载接在这里就好了。所以我在这里呢，这里 V in 再减掉多少？0.7就是这里的压降，对不对？这个叫做 RL， 压降是 RL 的话，电阻是 RL 的话，那我这里压降是多少 ？V 的 RL 就是等于 V in 减多少？0.7。好，那我这边的电流就马上可以算出来了 ，IL 流过负载的 IL 是等于多少 ？RL 分之 V in 减多少？0.7，这样会吗？所以我今天如果将马达接在这里，要控制马达的转速，要控制马达的流量，那就表示要控制什么 ？IL 值，控制这里电流大小，控制这里电流大小，表示我控制这是 V in 的什么大小？我只要 V in 再扣掉0.1，就这里是压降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所以我 V in 大一点的，表示这里再减0.1，这里就大一点。我 V in 小一点，就表示这里小一点，会吗？没问题吧？没有。好，所以我从这里，这个叫做电力控制回路，这个叫电力控制回路啊。好，从这里就可以知道啦。好，所以呢，在 emitter 这边的加负载，就是在摄极这边的加了负载进来之后呢，它到底是怎么状况呢？非常简单哦，这是 V 的电压降 ，V 的电压降就是将入力电压 V in 再扣掉0.7，就是这里的压降，这里压降除以这里的负载的电阻值，就是这里的电流值啊，很简单。好，那电流谁在提供？这一个的电流大小谁在决定？谁决定 ？V 什么？ V in 在决定，因为它的电流大小被 V in 决定了。为什么 ？V in 减0.7除以 L 值，就是这里电流大小。好，那电流谁在提供？谁提供？这里在提供，听得懂吗？电也在提供。好，如果这个概念懂的话，那我们再回到水龙头的概念哦。水流的大小谁在决定？ 米在决定，水流谁在提供啊？水利公司水塔在提供，这样对是吧？这样对是吧？这样就很容易理解。所以我的大小在提供的是谁？决定大小是谁 ？V in 在提供 ，V in 在决定。我大小谁在提供？水利公司就是 VCC， 电源总电源主电源在提供，这样会吗？ 我跟这边没有什么关系，我这边流电流跟这边没有什么关系啊，我这边只决定大小而已，这边是决定所谓的电流源的提供，这样懂吗？很容易懂哈，非常容易懂。好，所以基本上这边所需要的电流就很小啦，有没有？不需要需要的电流就很小。那需要的电流其实很小，我们讲很小，其实它还是需要哈。那我们等一下会讲这个要怎么计算哈，这个要怎么计算。 所以这样的回路，将这个负载接在一级，叫做电力控制回路，讲这意思吧？这叫电力控制回路。好，会了这一题之后，我们来做一下这个题目啦。
请问 V1 等于2.7，就是 V1 等于2.7的时候 ，VIB 等于多少 ？V2 等于多少 ？I 等于多少 ？P0 等于多少？快点 ，P0 等于 V2乘以 IA 咯。很简单，快点算一遍。好，会算吗？这个很简单哦。当它10.7的时候就带进去，再减0.7就知道这里是10伏啦，非常容易。快点，全部算一遍。好，有没有哪一题不会算的？会了啊，这一题非常的简单哈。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这里答案。你看2.7就是1个密安培啊，2伏特啊，0.1啊就可以算出来，这个很容易啊，非常的简单哈。好，那你在这里就可以利用这个关系，有没有看到20V 在这里啊？20V 在这里，这里电晶体在这里啦，然后你就将这个马达把它接在这里，这里就可以调整马达的转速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调整500欧姆的电阻值，就等于调整这里的电压值，这里电压值再扣掉0.7，就等于 VL 的电压值，这样会吗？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调整马达的转速啦。那这样马达的转速就很容易调啊，非常容易调。好，会了这一题之后呢，你看我们今天已经有2颗电晶体了，知道吗？我们做到第5章的时候，大概有5颗电晶体可以算。5颗。哎，5颗。我为了控制一个东西，它就5颗电晶体这样一起下来。哎，我们这学期一定要将这本课本把它上完。哎。好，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。这个题目呢，这边叫做电压增幅回路，这样再一次嘛哦。这个叫电压增幅回路，后侧叫做什么？电力控制，这样会吗？哈，前面这里叫做减出，这样再一次吧。所以减出 sensor 在这里啊 ，TH 在这里啊，温度高低是不是改变不一样的大小了？改变不一样的大小就等于改变 IV 值大小，知道吗？哈，改变 IV 值大小等于改变 IC 值大小，改变 IC 值大小等于改变希望的大小。V 希望的大小再扣掉0.7就等于改变这里的电压值，改变这里的电压值等于改变这里的电流值，改变这里的电流值等于改变马达的速度。这样听得懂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温度上升，请问哦，这边20伏，这边200欧姆哦，这200欧姆，这边50欧姆，请问这边的工作的临界点多少？帮我算一下，快点。这一颗电晶体要开始工作的临界点是要几伏以上？我看一下，看临界点几瓦？4.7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颗开始4.7以上的时候 ，VC1 的压降就会降什么？开始工作表示 IV 会有值，对不对？IV 会有值 ，IC 会有值，对不对 ？IC 会有值，希望会降低的，这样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希望降低马达的转速要变什么？变慢，会吗？所以温度上升表示 VB1 会什么啊？温度上升 VB1 会下降升高？下降 IB 会什么？减少这边是不是压降会减什么？减少这边会增加马达的转速会快。所以温度上升马达变快，那就是散热用的，这样知道吗？温度上升再一次，你用1分钟自己想想看，快点。我们下礼拜要做实验啊，做这个实验。然后呢，你们用火烤看，那马达的转速会变快。火一烤下去，温度上升，电阻变小，VV1 减少，VV1 减少 ，IE1 减少 ，IE1 减少 ，IC1 减少 ，IC1 减少 ，VC2 增加，马达转速变快，这样知道吧？听得懂吗？温度降低。好，温度降低怎么办？来，温度降低 ，VV1 会怎么样？增大啊，增大 IC 呢？增大，所以 VC2 呢？减少，马达会怎么样？对啊。做风扇。好，所以
基本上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我们刚才讲过了哦，刚才讲过了，这边所需要的电流很小嘛哦，基本上不需要任何电流。可是我们讲所谓的不需要任何电流，其实它还是需要的。有什么问题吗？有什么问题？有问题举手快点。好，基本上在这个电流流过去的时候，这边呢通常是需要所谓的电流子啊，通常需要电流子。那电流子需要多大呢？我们再来看一遍哦。这个电晶体在这里，我这个马达这样子，马达在这里，我流过的电流叫做 IL 值。IL 值跟 IC 值是一样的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以前就是 IE 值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流过这个负载，所以我们把它变成什么 IL 值。那 IL equal 什么 IC 吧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需不需要电流？其实它是需要的。IE 值需要什么？贝塔或是什么 IC 啊？这样听得懂吗？所以我这边还是需要电流，只是说它因为贝塔过大，好，所以它需要的电流就很小啊，听得懂吗？哈，听得懂吗？需要很小，所以我这边需要的电流很小啊，需要的电流很小，可是它还是需要啊，这样子意思吧？如果我这边电流需要越多，你就会发现 V0 这 V0 的变化越不稳定，听得懂吗 ？V0 变化越不稳定，你这边控制负载就会越不稳定啊。所以你势必一定要让 IV 更小，小到类似像断路一样，这样听得懂吗？好，你势必要让这个 IV 值很小。好，我们以这个公式来看哦，以数学式来看的话 ，IV 值equal 贝塔分之什么 IC 吧，对不对？我要让 IV 很小，那表示什么要很大？贝塔要过大啊，不然 IC 值要什么？过小嘛。那 IC 值过小的话，你电流这马达就没有办法动了啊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势必只能搞什么 ？IV 值要什么？要很大，要很大的情况下，你的 IV 值才会变什么？变小。你 IV 值变小的时候，这个东西才会稳定啊，听得懂吗？因为你这边取到的电流很小啊，听得懂吗？你这边才会稳定。好，那这怎么让它变很大？怎么让它变很大呢？它在这里告诉你。有这种东西，所以也就是说，你 IV 值势必要让它很大的情况下，你这 HF 要让它非常大 ，IV 值要让它很小 ，HF 要很大。那这时候怎么办？有一种回路叫做达林顿达林顿或是达林顿，你们课本是0还是0呢？0或是0呢？哪一个？达林顿。好，没关系，不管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达林顿回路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不管是 PNP 或 NPN 一样哦。它就是将这个把它接在这里啊，这样子是吧？就是将本来的 B 端类似这样子，这个呢就可以把它类似一个电晶体，这样会吗？所以它的贝塔的 total 呢等于什么 ？IC 除以什么 ？IV 值还记得这个公式吗？假设我们这边叫做 IE， 这叫贝塔 1， 这叫贝塔 2， 对不对？贝塔 1跟贝塔 2， 请问这里是什么？这里叫做 I 什么 ？C 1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这里的结果是什么？IB 加上 IB 乘以贝塔 1， 这边是这两个相加嘛？这个是不是等于贝塔 1乘以什么 ？IB 值，对不对？对。没问题，好，没问题。这里是这样子，那我们这里呢？这一点呢？这一点是什么？这一点是 IB。加上 IB 贝塔1
括号乘以什么？贝塔 two。第一个贝塔为什么？好，那这里是什么？这里就是这两个相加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就是 IB 加上 IB 贝塔 one， 再加上 IB 加 IB 贝塔 one plus 乘以贝塔 two， 这样对是吧？好，那这一点呢？这一点呢？这一点是不是这里？所以这里是多少 ？IB 贝塔 one plus IB 加 IB 贝塔 one plus 乘以贝塔 two。好，那这一点是什么？这一点就是这里，这里就是什么 ？IB 加 IB 贝塔 one， 再加上 IB 加 IB 贝塔 one 乘以贝塔 two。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贝塔 total 怎么来的？贝塔的 total equal IC 除以 IE 嘛，对不对？这是定义啊，还记得吗？好，那定义是以这个来看，是不是这个要除以什么？这个，对不对？听不啊？这个是不是变成 IB？ 上面是什么？上面是不是这一项 ？IB 贝塔 one 加上 IB 加 IB 贝塔 one 乘以贝塔 two。好，那是等于什么？贝塔消掉，贝塔 one 加上贝塔 two 加上贝塔 one 贝塔 two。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好，对的情况下，这一颗哦，是不是变成1加贝塔 one 乘以1加贝塔 two 减1，这几乎等于什么？贝塔 one 乘以贝塔 two。当贝塔也大于1，这样知道是吧？所以两个把它并在一起，等于两个相乘啊。所以这个电晶体你就会发现它的贝塔值非常的大，因为它是两个电晶体的结合，两个乘在一起，这样知道是吧？之后算到5个就可以了。算到5个不会啊，有我在怎么可能？不会啦，不会啦，很简单啦。上次怎么会带那么多人？我也不知道。因为有你在。这样有问题吗？有问题举手快点。所以你就会发现，当我这个贝塔值哦，我一颗呢，2颗相同的100，那我这贝塔值变多少了？2颗这样一串，就变成1万了，非常的大。我 IB 只需要的电流就更小了，这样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我们再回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啊、我一颗电晶体在这里。我这边不一定是等于2伏，这边几伏特压降？0.7。万一我再接一颗到这里，马达接这里，我这边降了0.7，哦，这边再降多少？0.7，这样会吗？所以这边就降了多少啊？1.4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我瞬间多了一个。对，1毛钱就多了什么？对老师讲的都是只要30秒。这样没问题啊。好，不管是 PNP 或 NPN， 注意哈、哦、，NPN 只能接 NPN，PNP 只能接 PNP。你不要哦，我干嘛就老哎，然后 PNP 跟接 NPN 接在一起，等下就烧掉，那就不是达林顿回路了，那个叫做错误电路，这样子意思吧？
好，他就告诉你说，比如说这个是 NPN， 所以 NPN 的话就是接这里 ，PNP 的话刚好方向相反哦。这个两个接在一起，这个叫达林顿回路，不管是 PNP、NPN 都是一样，算法、内容都一样哈，都一样。好，会了这一题自己写一写哦，这里自己写一写，跟课本的不太一样，我的写法才对哦，我的这样做才对哦。好，没问题哦。所以其实从前面这个，你看严密的嘛，从这边严密的计算之后，你就可以得到什么呢 ？HFEA 就是两个的相乘啦，两个的相乘，这个非常的简单哦。好，这个叫达林顿回路。好，所以你这边需要的电流是什么？这边需要，万一我这样接的话，你需要的电流就是 HFE 的1乘以 HFE 的2分之 IL， 你这边需要的电流就非常非常的小了。下面你好，这边需要的电流很小，这边的非常的稳定，这边电压就非常的稳定了，非常的稳定。好，一颗电晶体 0.7， 两颗就会变多少啊？1.4啦。这样没问题。好，没问题，来算一下这个题目，快点。这里1.4、11.4、19.4的时候，请问这个是多少？算出来很简单哦。好，会算了这一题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以下一题也可以算一遍哦。好，再来看一下，在这个回路里面，你看它有几颗啦？3颗。不要讲话，这里已经有3颗电晶体啦。请问，热敏电阻在 1.7K 的时候，请问 V 希望等于多少 ？V 2等于多少？热敏电阻在 1.2K 的时候 ，V 希望等于多少 ？V 2等于多少？在800欧姆的时候 ，V 希望等于多少 ？V 2等于多少？快点算一遍。哪里不会算？好，我们来算一下哦。看一下，这 1.7K 嘛，对不对 ？1.7K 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是20伏特，这一条线这一点也是20伏特，这一点也是20伏特，上面跟下面这里是20伏特，这样知道意思吧？所以 1.7K 在这里，这里知道 1.7K、20K 在这里，是不是可以分压知道这里的电压了？知道吗？这里的电压知道再减掉 0.7， 是不是这里的电压？这里的电压除以这里的电阻，是不是这里的电流？这里的电流跟这里的电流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的电流知道，再乘以 5K， 是不是这里的压降？20减掉这里的压降，是不是 VC2 的压降？VC2 压降之后再减 0.7， 再扣掉 0.7， 扣掉 1.4， 是不是这里的电压啦？这样有什么问题？不要讲话哦。我们目前所学的电晶体呀，刚才讲的，你们用这个方式就可以控制马达的转速，这个控制的非常的漂亮哦。其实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这边就可以调这边的压降，这边压降需要的电流因为很小，所以 VC2 它非常的稳定，这样知道意思吧？它非常的稳定，它一稳定再扣掉 1.4， 然后它这里出来也非常的稳定啊，也非常的稳定啊。它一稳定下来，你的转速马达的转速就控制的非常非常的漂亮，所以以后你们要做马达的控制。转速要控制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回路，这个很简单的一个回路哈，很简单的回路。这个呢，就是一个类似刚才讲的，不是散热就是加热器用的东西哈。好，东西你会发现说，这两个控制的方式，有一次啊，有一个同学问我说，他在这里这样做哈，很简单，这里马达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马达在这里。热敏电阻在这里，他告诉我说：“老师啊，你哦，这样我在做控制上哦，几乎我用火去烤它哦，就是 RTH 呢，虽然有变化，可是马达就是不会动啊。这个式子跟这个式子哪里不一样哦？我们再回来看一下。”很多同学在做这个实验的时候，发现，要这样做哈，这个叫做减出，这个叫做电力控制，直接减出是电力控制了。好，那这样子行不行啊？这个应该在上面比较好。
我们再回到这个例子来看哦，这叫 VCC， 温度上升这边电阻会变，温度上升电阻变小，这边压降大，这边压降大，马达要变快，对不对？理想是这样子，讲法是这样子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学生哦，我这边呢，温度为了让它高啊，所以火一烤啊，这马达不会动啊，马达不会动，烤到这一颗呢快烧掉了，马达还是不会动。可是这一颗哦很简单哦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跟这个哪里不一样？多了一个电晶体。为什么马达不会动？这个你看我们这样讲很简单啊，电阻温度上升，电阻变小，我只要这个超过0.7就好了吧？这一颗就要让它动嘛，对不对？哪边的电流不够大？马达电流不够大，所以马达不会动。ID 太大了。ID 太什么？太小。小。这个跟这个哪里不一样？为什么这个很容易动？这个只要火一烤，哇，马达就可以很容易控制。为什么？来，再讲一遍。我们一直在讲哦，这个有一个贝塔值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需要的一个电流值叫做 ID， 对不对？我 ID 是不是几乎等于什么？贝塔分之什么 ？IC 值。所以我这边我要提供的电流一定要远大于什么？我这边所要提供的电流，这一侧就是 B 端提供的电流一定要大于什么？贝塔分之什么 ？IC 值。我这一个马达才会动，听得懂吗？为什么装2颗就很容易动？因为它这边需要的电流非常什么？小啊，我这边很容易就可以提供这边电流，听得懂吗？